新年之际，仰望长天，心念师尊，思绪万千，弟子得法，欣喜无限，感恩好德，我们永记心间。一年年的冬去春来，一度度的生命轮回，曾有多少明君贤臣，聪明绝顶，文才盖世，却也壮志难酬。因为没有人能超越命运之神，一生拼搏也只能留下遗憾无限。慈悲伟大的师父啊，是您亲手把我们从地狱中捞起，解开了我们心中无法破解的谜团，是您洗净了我们的灵魂，唤醒了我们早已迷失的正念，加持着我们为挽救众生行走于世间。师父，我们感谢您，您为众生承受了无量的苦难。师父，我们感谢您呵护弟子走过无数的艰险，无论前程多么坎坷凶险，我们也要兑现助师正法的誓言。慈悲伟大的师父啊，您浩荡的佛恩与日月同辉，与天地共存，将永为千秋万代颂扬红传，用尽人世间所有的语言词汇也无法表达您巨大的恩典。真修弟子将守住初心，亘古不变，敬祝师尊新年快乐，万事